啊，今天到同事家吃饭，我的手过来蹭饭吃，然后那个猫咪就一直往我身上蹭，我也不知道蹭什么，我也没喷香水今天，然后它一直坐在那里看着我，给你们看一下，看什么？你怎么上来了呀？我有点怕你，你下去吧，好不好？下去。好。辣椒、炒鸡肉，还有一个汤。这里的灯坏了，所以没有看到。这里还有一个菜。准备吃饭啦，因为我的手不方便，所以全程都是我同事做的。现在已经煮好了，然后我准备开动。